大家好，我是老君君。今天的视频内容是工作细胞里巨噬细胞这一角色的服装道具以及后期的全部过程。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服装的制作过程。首先我们根据人设进行打版，打版完成之后把纸样放在布料以及内衬布料上分别绘制，然后把它们裁剪下来，之后在反面进行缝纫，缝纫完成之后是这样的。我们在领口处做好标记，然后取一段蕾丝花边打褶，固定好缝纫上去。为了美观，胸口这一块的褶皱我用的是网纱布，同样是把它打出比较细碎的褶子，然后缝纫固定。完成胸口处的装饰之后，我们来装饰领口。注意领口上是有两层花边的，一层是下面的蕾丝花边，还有一层是立着的棉布花边。蕾丝花边就像之前一样打褶缝纫固定就可以，棉布花边注意要把它夹在内衬和外面的布料之间，然后再反面缝纫，缝纫完成之后再翻过来。接下来我们制作袖子，因为人设上它是比较蓬的泡泡袖，所以我们要留出很大的放量。裁剪好之后按照之前画好的标记打褶，打完褶之后把它和袖管缝在一起，然后袖子的本体就完成了。我们来做袖口，袖口是一个翻转过来的稍微带一点喇叭样式的形状，我们在棉布上画出四块，然后两块为一组，每一组中间要加一块烫衬。缝纫花边装饰的时候，同样是将花边夹在两块布料中间，然后从反面进行缝纫。把袖口的两端连接起来的时候，这里的操作会比较复杂，要先把一层面料翻转起来，再反面进行缝纫，然后再翻回去。完成之后，我们把袖口的本体夹在两层面料之间缝合，然后翻转过来，袖子就完成了。接下来就把袖子和本体缝合在一起，同样是在反面进行缝合。这里我给你们看了一下我用大头针固定之后的样子。到这一步我们礼裙的上半身就已经完成了，接下来来缝纫下摆部分。因为从人设里面看，这个裙子的下摆是一个有点像鸟笼或者钟形的这样一个蓬度，所以我做的不是一个那种360度的大摆，我用到的布料的幅宽是1.5米，然后这样每一块矩形的布料上面一共打了8个褶，总共用到了大概2.5块，也就是说我做完之后这个裙子的摆度是4米。接下来来制作下摆的荷叶边，荷叶边其实非常好做，就是底部锁边，然后打褶定型。荷叶边完成之后，我们把它和下摆缝在一起，这样我们的下摆部分就完成了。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把上半身和下摆缝合在一起了，缝的时候同样注意是在反面进行缝纫。完成之后在背后装好拉链，这样我们的礼裙就做好了。因为裙摆的用料比较足，所以这条裙子只要随便扭一下就能刷出一个很好看的弧度。接下来来制作外面这条围裙，参考人设它那个肩带上也是有接缝的，所以我们还是采用之前礼裙里上半身前片的打板，在它的基础上进行一些修改。缝纫好之后就是这个样子的，可以看到胸口的那两条接缝也都很好的还原了。然后我们把内衬和外层面料正面朝里的这样叠在一起，把我手指划过的这几个地方缝合起来，缝好之后翻过来熨烫，然后把肩带的后半部分接上去。接下来来缝制腰带的部分，同样是用里外两层的面料夹住我们上半身这个像背心一样的构造，然后再反面进行缝纫。缝好之后我们就可以来制作这个围裙的下摆了。围裙的下摆和之前
礼裙的下摆制作方法其实是基本一致的，只用了1.5米宽的这样一块布，然后同样打8个褶。同样的方法制作荷叶边缝上去。接下来来制作围裙下摆的花纹部分。这里我是用了一层比较宽的棉布花边，然后再加上一层金线的刺绣花边来达到那个效果。我一共买了2种金线的刺绣花边，然后我觉得视频里左侧的这个效果更好，所以最后选的是这一种。当然这个花纹可能和人设图上的相比不够还原，想要100%还原的话也可以直接手绘，或者说去定制一些印花布料。最后制作的是我觉得整套衣服里面最有难度的一个地方，就是围裙肩膀上蓬起来的那一块花边。它的制作方法和袖口有点像，同样是两块布里面中间加一块匀称，然后花边要记得打一些细碎的褶。后来制作腰背后的那个大蝴蝶结，蝴蝶结的制作方法特别简单，就是一块矩形的布料对折缝纫，为了让蝴蝶结挺阔，中间要加一块比较硬的衬，我这里用的是那种最硬的做帽子的那种衬。最后的最后我们来做巨噬细胞的这个女仆帽子。其实打板特别的简单，就是一个很大的圆缝合，然后翻转过来熨烫，再沿着图中我这个蓝色的这一圈印子穿一根松紧带就完成了。为了美观，我在帽檐里面还加了一层蕾丝花边，最后补上围裙胸口的那一小段蕾丝。我们巨噬细胞的所有服装部分就已经制作完成了，接下来要做的就是巨噬细胞的那一把大柴刀。首先在 EVA 上画出我们需要的形状，然后我们沿着那个红线向内斜切，把它们都刻下来，沿着虚线开一道槽，中间埋一根木棒作为支撑骨架，木棒上缠几圈这样的 EVA 是为了方便我们接上后面的 PVC 水管，因为这样是两块拼在一起，中间还加了一根木棒嘛，所以它下面刀刃的部分其实是贴合在一起了，但是刀背的部分还有一道缝，所以我又取了一块很薄的 EVA 在上面包了一层，这样就是既盖住了那个丑丑的接缝，然后又让它有表面还是有一定的那个立体感，然后最后上一下色，这个很粗糙的柴刀就完成了。最后我们来看一下照片的后期过程。拿到原片之后，我们可以先分析一下，左边的这个就是原片，因为我是棚拍的，所以光线会比较硬比较直，你们可以看到会有一些过曝的情况，所以我的整个思路就是把那些因为过曝而损失的细节调回来，然后同时让画面的光线更加柔和美好好看一点。首先我先调节了一下色温，因为我更希望最后呈现的是一个比较偏暖的光线，然后稍微降低了曝光度和对比度，这样就让它的光线不那么硬，主要是把高光还有白色色阶这两个值往低拉，这样就可以补救一下之前因为过曝而损失的一些细节。然后低饱和高鲜艳度是我个人的一个习惯，因为这样子调出来的颜色会更加清新柔和。色调曲线是在上一波的基础上继续把整个画面往暗里调节，同样是降低高光，然后降低我们的亮色调。当然画面变暗之后也会带来一个不好的影响，就是我们的脸变得非常黑，肤色又很丑，所以就在 HSL 里面通过调节橙色的亮度，然后把整个肤色提亮。做完这一步之后，我在泛蓝色调里面高光是加一点蓝色，阴影加一点黄色，这样来丰富我们的 色彩细节。调完色之后，我们导到 PS 里面进行后期。首先是先把脸液一下，然后盖一下我的黑眼圈、法令纹，还有我这个不好看的额头都修一修。修完脸部的瑕疵之后，就是这样的一键美颜。因为它这个鬓角其实是有点反人类的，扎好之后你会发现它会被那个衣服的领子推到后面去，所以我们这里要用画笔补上它那个蓬蓬松松的鬓角。补完之后，我们要把背景中的一些 bug 修一下，就是超出背景部范围这些穿帮的地方。修完之后，为了增加它的动态，我们把辫子单独抠出来，然后旋转一个更好看更飘逸的角度。